好，那最后哈，我们要把我们的游戏输出。那游戏要怎么输出呢？你可以在 file 这边，这边有个叫做 building setting， 好 ，building setting。那 building setting 建议你在这边，假设你是其他系统的啦，不过目前只有 Windows 可以用。你用 iOS， 你必须要 download 它的那个一个外挂才可以。那在做 building 的时候呢，你可能要先确认一下，第一个你的场景是不是有放进来，如果有放进来的话，这样就 OK 了。然后在这边呢，请你选择 X86 跟 X64， X86 跟 X64， 就是这样子，它才是32位元跟64位元都可以玩，都可以玩。然后就简单的，它就 build。然后请你看你要丢在哪里都可以，假设我丢在，好了，我丢在桌面好了，叫做。然后它就会开始跑，然后跑完之后呢，你就要稍微看一下，这两个档案是一起的，这两个档案是一起的，你执行它，然后它就会告诉你说。看你是要全萤幕还是做 Windows， 那不过这边没有设定我们一开始的画面，其实也无所谓，你就选一个你喜欢的，我们是多少600×900吧，至少要900，然后按 Windows Play。就可以玩了。就可以玩，那当然也可以死掉了。按 Enter 就可以重玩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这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的 build， 就是这样子可以让你把游戏输出给别人玩。如果你要给别人玩的话。你要给别人的话，这两个档案都要，这两个档案都要，都要一起才可以，这样清楚吗？